啊，他怕人家在车上唰。那他兄弟怎么办、啊？哦，他兄弟告诉他怎么接，没毛病。他负责报信儿。这两个人感觉怎么像裸的？嗯，很像。很快啊。肯定是没事。全行回切大岛，主岛的可能性真的好低。他是一个满小岛的全行。哎 ，Maxi 掉了，少了一个。你不管你是不是打美国队，你最后大概率都要被印尼来占便宜。然后呢，你游泳的机会也没了。对，那往西边去绕渔村去。嗯，这个时候破局只能是在渔村找点。他，哎呀，来冲了！土耳其老哥，就俩人。我一到 X 在这里顶，那是个高富福，上一把就是你，烧了烧了，把对方最长那个烧了，可以，那是铁扛不住，直接给这俩人端了。Loki 才来，深圳来迟，外包内。Innonix 一刀，这把稳了，嗯，看 Loki 能不能力挽狂澜。被闪了，闪到了，闪到了，拉过来，我漂亮，一传二。开门 ，TPP， 哈TPP， 大家就听着脚步声，你不动我不动，我队友被捕我也不动。是的，弹头背包弹雷，你知道吧？跟背了龟壳似的。哦，打赢土耳其成功复仇。这个雷刚才真的不弹，直接裂开。嗯，果然。再沿着那个方向走吧，他至少要沿着这个坡走的。不然他越过这个坡就难打了。阿根廷就已经想好了，我就打这个桥了，就堵这个桥，别治来了，来一波，打两个，哇、哦！里普跟卢克都被打倒了，我操！加利亚一瞬间全爆，三个倒了的，完了，只剩下蒙奇奇了。是的，然后那个美国在那边堵桥堵印尼。日本赛区要来了，快呀，打快一点呀，兄弟！我、哦、还头还被 K 了，你说你信不信？是的 ，K 两个头 ，K 俩了。哇，真的，怒从心中起，恶向胆边生。今天我不走了，日本队，你给我死！我的血压已经飙升了。开车想要兜底坡，不行，不能让轻松的过去。打了一个了，再打车。就一个。哎，还有大美两个吃掉了，肯定是要突海边看一下堵桥了。我是看那个前面来了，竹马没扫掉。哦哟，这是可以走桥下的。嗯，看能不能把这个正面战场打掉了，因为阿根廷他也会卡我们嘛。澳大利亚好像偷了一个，偷了一个中国台湾的。好，哎，又一个，连续得分，停的，连续得分，是的，双方互相 K 头。附近有人骚扰吗？好像没有人骚扰。有一个裸跑，有一个裸跑，有干拉。啊，不过找了个角度，埋起来了。桥上还有个印尼老哥，这估计想不到。阿根廷还在桥上扶人，这都几圈了，你还扶人？还没沾到吧？那个好像是一步。应该在白圈里面有机会扶的、嗯、日本队好像没得了啊，还有个 Poly 是吗？还有个 Poly 在这，中国台湾先被淘汰了。是的，他被加了，因为 Poly 好从底坡摸上来，再加上那个刚才澳大利亚扶起来一个、哦、我看这巴西队啊，这对枪，这三倍 Sparking GG， 这摇头。加拿大想要从防区里面拉下巴西队，卡在我们已经腿上这个山了。阿根廷再倒一个，还是倒在蓝圈里面，四阶段伤害扛不住的。阿根廷现在只剩两人了，我们能打这个山头。前面呢好像是芬兰队，他们人也不多啊。芬兰又被制裁了，天哪！我们正常来讲上这个山是有操作空间，是都是残边，这个山上是残边的。二一的一个布局。我们是把铁人三项，嗯，这把打起来肯定是有难度，但是如果处理的好，有机会上大分。哎，他们打起来了，芬兰和阿根廷打起来了，阿根廷先没了一个，那阿根廷只剩屁股后面那一个了，芬兰正面有车的，巴西如果过来，哦，他把自己烧死了，不给分，火烧自己。哦，这边是扎坦克，停车的位置已经被发现了，这血量很低，这
需要和地主能看。Slaps， 拿了一把脖子。这分爽，哎，小心屁股。撤，屁屁撤，把状态打满，芬兰摸上来，我们还有两个是满血。是的，我们应该是越过那个坡，距离很近，要抽颗烟。哦，这里芬兰摸过来了，倒一个。最后一个。好的，但不知道这个雷在哪。没捏，应该没扔出去，没扔出去。Okay, 扔出去了，远了。OK， 没问题。一人扶一个。Kiss。哎，这是英国队在跟越南对枪。我们要走这边的话，我这边好像有点平吧，这地形。这边不是特别好走，也可以啊，也可以。哎，一个头，还 K 了个分。哎 ，K 一个头，不愧是。你认为是哪个队员最老六？不能接烟雾弹的过点。没有烟。哎呀，提前封烟啊！小鹿二岛，没烟了。倒一个，对方倒一个。哎，这过点太难受了。没有一丁点烟体。没烟了。只有这辆废车。泰国，这不，这个时候已经超过芬兰队了哦。稳住，你知道还有一局，我们要是排名一点一点往前蹭，还要稳住保分呢。我们要蹭，往里蹭。不战争战斗的话，真的很，就是很忌讳这种便秘进攻的，这种一般真的就很难拿到什么大分。抓不到契机。啊，确实。哦，这就直接收入囊中啊，两分入账。三打三。嗯。啊，现在英国队，英国队的投注显然有优势。是的，他这个雷关键漂亮，好狙，突破了，一万一，这波不亏，有打雷锁破，漂亮，佛台开到了，这波，人到脸上闪到了，对方进了烟，来到侧身，听到了，听到一点点，被闪了，漂亮，我。